土豆去皮，用小皮刀切片，用清水洗4、5次，洗到多余淀粉，5成油温下锅炸，炸至金黄，没有水分捞出，撒上麻辣宣，椒盐、辣椒粉也可以，特别酥脆，没有防腐剂，家人也吃得放心。火腿去皮1开2。 水开煮2分钟，从中间切开，前面不要切断，围成一个爱心的形状。平底锅刷油，下面放大黄，上面淋蛋清，小火慢煎，煎至完全熟透。刷蒜蓉辣酱，撒黑芝麻、葱花，爱心煎蛋，愿你心想事成。碗中下海鲜酱油、火腿丁、葱花、食用油，上面打上几个土鸡蛋，水开小火蒸10分钟。出锅后淋上一点红油，超级简单美味的卧鸡蛋，学会了双。 鸡腿切块，冷水下锅，穿出血沫捞出。锅中放油，炒出多余水分，下生姜、八角、豆瓣酱火锅底料，炒出红油加水。小土豆从中间切开，下食盐、味素鸡粉，少许生抽，盖上锅盖，小火15分钟左右。下青红辣椒炒出辣味，下葱花，土豆烧鸡块。学会的双击加关注，谢谢支持。豆腐加肉末、红萝卜、葱花，鸡蛋1个，十三香，食盐、鸡粉，少许面粉，抓均匀。碗仔面或纸杯剪去前面半截，做模具。平底锅放油，下豆腐，小火慢煎，因为里面有肉末，要多煎一会儿。美食做好，学会了双击加。 馒头切丁，平底锅放少许油，下馒头，煎至表皮金黄，下火腿，3个鸡蛋，下少许盐，打散淋在馒头上，下黑芝麻、葱花，小火慢煎，煎手改刀，中国式披萨，学会了双击加关注，谢谢支持。茄子去皮切条，碗中下1勺淀粉、1勺面粉、1个鸡蛋，少许食盐，半勺大豆油，水适量，搅拌均匀。茄子炸面糊，裹面包糠，5成油温下锅炸，表皮金黄酥脆捞出，配上番茄酱或辣椒酱都特别好吃。 蛏子少放一点盐，泡半个小时去沙。锅中下姜、葱、料酒、食盐，下蛏子，水开1分钟捞出，沥干水分摆盘。锅中下干辣椒、麻椒，炒香了加水，水开去渣。食盐、味素、鸡粉、蚝油，下一点老抽，水淀粉收汁，淋上汤汁，下蒜末，淋热油。美食做好，学会了双击加关注，谢谢支持。大虾去头去虾线，从背部开刀，切至如图。粉丝提前用开水泡熟，下食盐搅拌均匀。大虾摆盘，锅中下油，下蒜末，炒香了关火，下蚝油、食盐、味素、鸡粉、猪喉酱、海鲜酱、青红辣椒，搅拌均匀，淋在大虾上面，水开大火蒸6分钟。美食做好，选择一个呆萌的西瓜掏空它的身体，用料理机打碎，过滤至平底锅中。3片吉利丁片用冷水泡软，放入西瓜汁中，小火熬至融化，倒入瓜壳，进冰箱冷藏至凝固。大人小孩都爱吃的西瓜果冻，学会了给一个双击加关注，谢谢支持。给大哥点点。